第14号台风莫兰蒂前一天转为强台，直扑南台湾而来，暴风半径扩大变胖了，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刻，又刚好是中秋连假的开端。强风豪雨又适逢大潮，位在北台湾的新北市虽然没有首当其冲，但先前极端气候频频豪大雨，造成新北市各地都淹起水来，民众这一次依旧是不敢掉以轻心，所以一大早就针对莫兰蒂展开防台整备工作。 暴雨骤袭，水淹半个轮胎高。极端气候来临，新北市先前遭逢暴雨侵袭，积水甚至直逼当年莫拉克台风高度。这回莫兰蒂强台又来，不敢掉以轻心。前方注意！发射沉箱，测试救人装备。台风季来临的时候，然后有水域暴涨，民众受困于沙洲的时候，我们通常都会使用这个炮声枪来协助民众做脱困。 还有这船外机泡在水中确认性能，新北市先前暴雨加台风真的被淹怕了，救生艇当然是台风整备首要工作。先把船外机做发动，发动完之后，把我们库房上面的那个救生装备拿上来，船体上面放好。 一样要水中救命设备确认妥当，即使莫兰蒂直扑南台湾而去，但北台湾的新北市依旧全神贯注戒备，不敢大意。记者陈武强、郭义轩，新北市报道。